福清小山东，跨越海坛海峡，中至平潭娘宫。这里呢，就是福建第一座跨海大桥——平潭海峡大桥。只有把我们的视野从惯有的平面离开，从高空中，您才能够真正体会这座大桥对当地老百姓的意义。在我的左手边呢，就是曾经的轮渡码头。在2010年之前，几十分钟甚至是几小时的等待时间，都是当地老百姓的习惯生活了。但是这座海峡大桥建成后，相同的距离却缩短到了5分钟。更重要的是，一桥飞架南北，更架起了平潭人路通、财通、加速融合的新生活。何辉是平潭轮渡管理处的主任，1990年开始在这里任职。回忆起往昔热闹的场面，他仍然历历在目。航程就短短的20分钟，但是在岸上排队等渡的时间1-2个小时倒很正常。那时的平潭在很多人印象当中是个渔港，还是个风景不错的岛屿。但全国第5大岛，祖国大陆距离台湾最近的特殊位置，注定了平潭不可能只是一个安静的海岛。而要发展，首先得通桥通路。2008年初，平潭海峡大桥动工；2010年底，大桥通车；2014年，海峡大桥副桥也正式通车，两桥形成双向6车道、一进一出的格局。如果说平潭海峡大桥代表着平潭发展的1.0版，那么现在您看到的正在施工建设当中的平潭公铁大桥，则代表着平潭发展的升级版2.0版。我们可以试想一下，当我们乘坐汽车在高铁头顶穿行，或是乘坐高铁在公路底下跨海而过，这样的出行体验在不久的将来将会在这里得到实现。每天清晨6点，总投资134亿元、总长超过16公里的平潭公铁大桥施工现场还是人人繁忙。这座大桥是我国首座公铁两用跨海大桥。北龙口至北道这一段一共有57个钟台，我们现在水上的这个平台一共有55个，现在已经完成了50个，现在已经基本上全面进入基础施工工作状态。大桥有望于2019年建成通车，到那个时候，平潭到福州走高速公路仅需1个小时，乘高铁仅需30分钟。在交通建设1.0版和2.0版的基础上，平潭已经在规划更远大的前程。一个是第3通道，就是沪平大道的到福清湾的，还有一个南边的通道，跟台湾的这个总通道海峡号利拉雷在制航。目前呢，台人也已经入名了而且海运快件也正式这个开通。那我们远景的规划有一条京台高速铁路公路，将来这条路只要修通的，那我们真正意义上的这个平潭的国际旅游岛，就是具备了我们这个交通的必须的条件。桥通路通，引领平潭开放开发步入快车道。今年，平潭安排了22项重大城建工程，推进城市主干路网建设，完善城市综合管廊系统、水资源综合利用系统、垃圾污水处理系统，全面提升城市综合配套服务水平，形成以金井湾、澳前、蓝城3大片区为核心的新兴城市框架。今年，平潭共安排重点项目236个，总投资2281亿元，年计划投资373亿元。1至4月累计完成投资72亿元。